我们很多球友都知道发球的重要性，那有的人呢发了几年甚至几十年，这个球依然发不转。那么其实发球或者说摩擦的这种感觉是需要一定的天赋的。如果我们真的发不转，我们可以采用另一种思维方式来提高你的发球的威胁。那这节课呢，我就给大家讲解一下横板的急下旋，还有拱的上旋，比较纯的这种下旋、上旋如何来发。我们先说一说这个急下旋还有拱的上旋的原理。接触球拍的位置偏中下部的，这里容易接触到球的中部偏下；接触到球拍的中部偏上，那么当然接触到球的也是中上部。这个呢出上旋。这个急下和急上，因为速度较快，所以说我们首要任务不是说把这球发的有多转，而是把球的突然性发出来啊，又急又低又快，这个就可以了。不要一味的追求我这下旋发的很转，那你就本末倒置了。那我们练习的初级阶段就是平击发球，这种就叫平击发球。在平击发球的基础上，你加一点往下切的动作，它就是下旋。看点啊，你加点这个感觉。那么上旋呢，你加点往上抖手腕的感觉啊。这是在练习的初级阶段，我们这么去练。到了第二阶段呢，我们加上点身体的力量，握拍方式不动啊。比如说急下，我们就往前下方去砍，你不用在意什么假动作。切下去啊，上旋呢，抖手腕啊。其实这个练习过程啊，相对来说比较枯燥，但是通过你一盆一盆的练习，会从中找着一些技巧，包括接触拍的位置、接触球的位置。那么练到一定程度了，我们需要把球拍的握法稍微改一下，就是说我们正常的发侧旋球啊，顺旋转的，或者说转不转，都是后边4个手指都放在胶皮的后边，对吧？完了，拇指掐到正面，这样更有利于手腕。其实这样发和这样发并没有本质的区别。我这样握的主要任务，或者说主要目的，就是迷惑对手啊，我可能要发这个了，是不是？或者说我发转不转了。其实呢，我想发一个大奔啊，这样握拍之后，在接触球的时候，如果你想发下旋，或者说你想发上旋，都不能这么出去啊！这么出去，这个球速没有，太慢了啊，不行，一定要把拍稍微立起来点接触球。其实都接近于90度，只是说我们奔的下旋有一个往前下方铲过去的感觉，或者叫切过去的感觉，这种感觉。到了上旋的时候呢，我们有往上抖，这样去抖。再看我慢点做哈，抖的感觉。那么做到一定程度，我们就需要加一些迷惑性的动作，比如说在下旋的时候，砍完之后往上抖手腕，我稍微慢一点做，你看一下哈。切完了之后往上提，再看一下哈。切完之后往上提。那么上旋呢，这个板旋过来直接往上提啊。那么这个奔球在比赛当中什么时候去用？这也很重要。有的人的反手就接长的就接不好，那这个球你可以总用。那么有的人这个长的他接的非常好，那你之前可能用短球去牵制他，我发转不转短的啊，我或者发侧下侧上短的。当你把精力放在球台内部啊或者短球的时候，我突然间变化一个长球，这个威胁就出来了。也有可能在比赛当中，我下和上我混着来用，来迷惑你。或者说这种球在比较关键的时候，来8比8、9比9、10比10，这种时候用一下还是比较好用的。那么接下来我做几个示范，通过各个角度放下慢动作，看看你能不能通过二者动作细微的差别判断出这是急下旋还是奔上旋。